好，这个堪比台风的豪降雨呢，是造成我们看到高雄爱河的水都已经暴涨了，那周边地区都有积水，包含古山区都淹水。马上我们要请教的是高雄古山区的龙水里的里长初学林，要请问初里长，这一次的淹水状况是多严重？那上一次淹水大概多久以前了？其实从气象报道以后，我们龙水里的居民都开始已经在针对大雨的一个到来，那我们会有做了一些措施，但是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这次的雨量是非常非常的大，那整个我们龙水里几乎没有一条道路没有淹到现在，所以所有的道路都有淹水的情况，是什么样会造成这样的原因呢？那里民的反应是如何？当然是说因为龙水里有十多年来没有这么大的一个雨量，所以说造成里面当然说也非常恐慌。那从昨天到现在，里长电话就一直不断的由里面打电话来，希望跟里长来求援。那包括因为我们龙水里社区树木的栽植非常多，所以说整个道路我们看到的都是些断枝啊以及倒掉的树木非常非常多。那整个马卡道路现在来讲都是黄色的雨水，那当然也是因为柴山的雨量太大了，从柴山冲下来的水它直接就灌到我们龙水里的马卡道路。好，里长您提到就是在您的地区部分，其实因为树葬种的很多，导致这一次呢雨水倾泻太大了，导致很多可能路树的倒塌，那有没有什么相关的处理方式呢？当然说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市政府的道路工程处啊，以及公园管理处，也一直跟里长在保持联系。那现在也在，只要影响到我们的重要道路通行的目前会第一优先来处理，让所有的树木不要影响到道路的通行啊，排除到路边去，然后等大雨过后，台风警报过后，我们会拜托我们的环保局以及我们志工伙伴们来整理我们的家园的。真的非常辛苦，所有的这工作团员维护家园。那当然，里长其实事前有跟我们先提到说，其实在这个台风来之前就已经有很在宣导啊，大家要使用防水的闸门，才让这淹水的状况没有持续的变得更糟糕。可以跟我们还原一下，在事前对旅民有做哪一些的宣导重点吗？我们龙水里目前除了有我们的社团，还有我们的脸书之外，那大家说跟每一个大楼的楼管工作，我们都有一个互动这个连线，所以说在大雨前，我们都会透过连线告知每一栋大楼，请大楼把我们的防水闸门先备好，那使用状态要在最好的一个状态下，万一大水已经来到路口的时候，请务必先把我们的防水闸门先把它摆好，避免海水倒灌，让雨水流到大楼的地下室。那当然说现在目前我们爱河的水已经高出我们的路面了，所以说里面有很多人都知道说，因为爱河的水位提高，所以说造成我们市区内的水无法排到我们的爱河，所以说目前来讲希望能够雨势能够降缓。的确这个地方的应变很重要，不过中央方面有没有提供哪一些资源来协助这个清理善后呢？目前来讲市政府那边一直在跟我们保持联系，那政府也跟我们讲说现在来讲当然是重要，就是说如果要有淹水状况，那当然说能够协助来做抽水马达的支援，那政府这边也会第一优先来支援。那目前来讲还好，我们社区内还没有发现到有淹水严重的一个状况，